薛明志一口气认了三名非婚生子女，这三名子女呢，他们的户籍上面呢，父亲是薛明志，并不是傅不祥哦。薛明志认了这三个子女，可是呢，在台湾许多的大老板，他们的非婚生子女可都不相认。这科技人啊，跟一般的商界大老板好像作风不太一样哦。你看，竹科人就有一种特性，你知道吗？叫做不宅不要钱。宅了花更多，宅了花更多，宅了为什么？你知道？你常看很多竹客人被骗啊，爱情骗子被害人都是竹客人啊，没见到面还可以被骗两百万，没见到就被人家骗了。对，好，回到这主题，就是说，像薛明志啊、曹进诚等等，像这样的人，这样的企业大老板，他们跟一般的产业的大老板比较不一样的是什么？因为他们比较文质彬彬。发生这种事情，薛明志他愿意认。书生气息，书生，因为为什么？他们认为说是他们做的，他们就要负责。OK， 下一页。对，那像薛明志，他今天勇于认了，说我在外面有小三、小四、小五，他生的小孩我都认了。可是，一般来讲，一般的企业家要是在外面跟人家一夜风流，是不希望对方帮他生下小孩的，不希望留小孩出来，当然不希望啊，对不对？因为这样很麻烦嘛，对不对？比如说我们看林博士，以前台播的董事长，他和沈世华交往，生下女儿芭比，沈世华忍了八年，他还是没有认，他最后还要用 DNA 的官司来打，争取名分，争取名分。结果后来他说我不要了，我干脆自己抚养，所以到现在这个问题还是没有解决。像苗华冰最近的很夯，为什么？因为他劈腿了一个大陆籍的按摩女叫刘伟新啊，他也不认，后来要到法院自己来判，法院来判说最低的生活标准3万块，外加46万的什么46万，这个小女儿出生到现在两年的抚养费，这样子。像谢安伦也是一样，他是丁国伦的啊，他父亲也是实业家。丁国伦到现在还在，到现在对，到现在他现在只好咬牙自己来抚养。所以你说，我们回过头来看薛明志，他虽然说有很多让我们政工所，怎么讲？就是说大老婆俱乐部里面所就很难接受。可是你来比较一下其他实业，你难道不觉得说薛明志这样子能够承认也是一种勇气？而且他很负责任，对，负起了所有责任。但薛明志他的几个小老婆名誉啊，好像跟一般的大老板跟的是演一些明星啊，一些这个小模啊，好像不太一样哦。我们来看一下哈，这个什么叫做科技界的这个标准宅男呢、啊？像薛明志他是这个交大电子嘛哈，那曹新诚呢，他大学的时候是那个台大的电机，然后呢他的研究所是交大管理，那林百里呢就是台大电机，这几个科技界的大佬呢很典型的就是台成、清交这些电机，他们在读书的时候呢，每天都对着这个硬邦邦的电脑啦、电子啦这些理论嘛哈，回到家还是在对电脑。对，你可以想象他们有过那种那些年我们追的那些女孩吗？没有。对呀，你想想看，他们就是有可能在人家家里，那些宅男啊，有可能去人家家里什么唱歌啦、变魔术啦、讨女孩子的欢心吗？就很难想象这些科技界大佬他们有这种追女孩子这种浪漫的举动嘛，对不对？那你所以可以想象说，他们这些大佬他们追的这个他们这个老婆都是怎么来的哈？你看看像这个林百里啊，像这个薛明志嘛哈，他的老婆呢，这个陈淑贞就是把他在读这个交大的时候呢，是房东的女儿。你看这个一个是近水楼台，那这个林百里他的老婆更不得了了，当年是台大的校花哈，你不要看他现在可能身材有点圆润，是因为生病的关系。他当年呢是两个人是那个台大的这个同学啊，然后是那个还是那个才子佳人，当初他们就毕业就结婚成为佳话。那这个张忠谋的太太张淑芬呢，当时也是这个工研院上司跟下属的关系嘛，所以呢等于说这个科技界大佬呢，他们呢根本就是结婚结得很早，然后都是上司跟下属的关系嘛哈，除了这个张忠谋跟张淑芬他们是第二段婚姻，这个不算之外啦哈。我们可以看说这个大佬娶老婆基本上都是近水楼台先得月。那我们再回到这个薛明志嘛，我们刚刚就说他很宅嘛，那他的兴趣是什么呢？他唯一的兴趣就是开快车，就是飙车。可以，唯一兴趣是开快车，对，收集跑车，收集跑车。但是很不幸的，因为他的女婿哦，就前几年因为那个车祸过世嘛，所以他老婆就下了这个禁飙令，就不准他再开快车了，所以把他那个3000多万的保时捷哦贱卖
400多万就卖掉，所以让这个薛明志当时就觉得很心痛嘛哈。那他唯一的兴趣嗜好就没了。那他老婆的兴趣嗜好是什么呢？他老婆就是还蛮有气质的，喜欢逛画廊啦，然后看看这些画啦。可是很少人知道哦，薛明志其实他是个色盲，他就是、哦、对他是色盲，所以他就是没有办法去陪他老婆去看这些画，因为他可能就是对他这个鉴赏能力视觉的感官对是对是有点问题的这样子。那另外呢，他这个夫人很喜欢唱歌哈、嗯，喜欢那个去唱诗歌什么的。可是薛明志他就是很典型的这种科技界宅男啊，他不太敢开口唱歌，然后因为他音准不准嘛，你可能一唱就怕被人家笑。后来也是他老婆一直鼓励他，然后这几年他才比较敢开口唱歌。你看，所以他等于说他是标准的这种科技界的宅男，他也不会去认识这种什么明星啦、model 啦，对不对？所以你看他这些小三、小四、小五都怎么冒出来的？比如说他这个小三就是长期贴身采访他的一个记者，所以跟记者这个聊聊聊，长期贴身采访，他就谈出了感情来嘛。那另外像这个李珍妮，他就是很主动的，因为他是业务嘛，哈，就很主动的去跟他长期的接触。然后两个人就有发生了关系，所以他们都不是过这种这些年我们那就是在追这些女孩子都不是这样子的，所以都是吃了兔子吃窝边草了。对，尤利啊，好像这些科技大佬都逃不过40岁的魔咒啊。因为我的观察是这样子，就是说你在园区里面，你或许大概24、25岁进去，所以你到了一个37、38开始进入中年的时候，他有钱有权，然后当初跟他共患难的太太还是认为他是个小工程师，可是这时候他在外面，心态上不同，对，他在外面看到的那些就是可能18岁的或是说20几岁的女孩子看到他眼睛是闪亮亮的，因为太太是平视他，可是外面的女人是仰头看着他，所以他们就会非常容易就这样栽下去了。哦，所以那这样子的话，那如果大老婆碰到这种情形要怎么反击啊？因为像竹科的绯闻的情况，我这边来讲，他一般来讲竹科他会分成三块，第一块其实应该是说办公室里面有两块，一块是 Fab， 就是在场内。场内因为作业员都是女性比较多，所以作业员跟工程师也经常会发生一些事情这样子。然后当初是听说作业员都会以烤肉为名，然后约工程师出来这样子，哦，就联谊交友，对对对，那也因为工程师来讲，若遇到42轮上夜班的，他很难去跟找到一些女孩子，就是。在他下班的时间是找不到女孩子的，所以很容易也是近水楼台。然后另外一种像办公室里面这一块，那我刚刚讲说，大概在30进入中年的主管的时候，他还会用一种叫早餐公式，他早上会帮全办公室的女孩子买早餐。全办公室？对对对，因为对他来讲，一份早餐可能50几块不怎么样，可是他千里迢迢送，他可能想追谁，然后他一送大概10几20份，散弹打鸟。有一天，对对对，有一天，当这个女孩子在月黑风高的时候，心里一难过，就会哭哭啼啼扑倒在她怀里了。所以用的这种方法，对对，这是来找对象。对，我听到那不是对象，那是就是一段浪漫的恋情这样子。所以在他们的苦闷的生活当中，他们想要找到一点点的刺激跟快感。对对，会有这样。那另外一块来讲，我们所谓说业务和采购，因为业务和采购这一块会对外，就像薛先生他负责的是业务跟采购，所以他会有对外的这一块，那他会接触到比较不一样的人。那我们在观察是在新竹地区这边来讲，或许他的应该说他的酒店文化等等其实并不发达，然后水准也不高。啊，酒店文化不发达为什么？对，因为新竹人都很早睡。因为第二天还要为这个竹科打拼啊。对，那个是 pub 比较发达。pub 也夜店也不多，他们的夜店情况跟台北玩法是完全不一样。那当初他们会有说，比如说开始在流行红酒的时候，就曾经会有某某公司到某某公司的人家里，他做了一个酒窖，然后他就有一窖的红酒，然后他跟你怎么说？来，你挑一瓶。随便你，我这边有60000块到600块都有，你自己挑一瓶。其实那是一种很侮辱人的行为，因为那不是在品红酒。结果呢，这个被要求挑的人，他就随口拿了一瓶，他说啊，这个还不错，2000块。然后这个更厉害，这个就打开说，来来来，我们干了他吧。对，他也是故意要给那个人难看，就从此之后我也不想跟你喝酒了。所以在
新竹地区因为它的夜生活文化是不大一样的，所以会变成发生说，当这些人遇到一些专业的情况，就像我们会觉得轩轩有点可怜，为什么这时候冒出一个7岁的小孩？因为我们觉得当他遇到一个专业的人，他是没有办法去抵挡的。对，你说遇到一个专业的，他已经没办法去阻挡，他没有办法去抵挡，因为那是一个专业夜生活的人，这个在新竹你是不会碰到的。所以我们这些大老婆爱开玩笑说，或许就是什么台中现在欠税风波的某某爆酒店，他应该要来新竹开分店，然后让这些人知道说专业的人是怎么一回事。对，他不会把你吃干抹净，他会留着慢慢放长线钓大鱼，这样才不会像很多宅男遇到的问题，说遇到抠客妹，然后事实上连脸都没有见过，就汇了20-30万出去。哦，对对对，没见到面，他钱也都汇出去了。艳丽啊，竹客人啊，大半都是台青交这些优秀的大学毕业的。他们呢，在读书过程当中努力的读书，到了工作上面努力奋斗的工作，但是他们的感情世界好像很苦闷呢。对，他们感情世界不但苦闷、单调、乏味，甚至呢，他们不知道该如何去结交朋友，因此会衍生出这么多的一个相关问题。我们现在了解一下，其实这些竹客工程师他对台湾有多么重要。新竹科学园区现在大概是有478家厂商，员工是高达15万名，平均每一年可为台湾创造高达4%到4.5%的 GDP 的产值。你可以想象、GDP 产值蛮大的，对，这么多金的一群人。真的就像明丽刚刚讲，其实已经是被一群女生、一群很专业、很精明、能干的女人给锁定了哈。好，其实呢，之前就爆发过很多网络上面的一些骗色、骗财，特别是被骗财的一个事件，包括说很多竹科的工程师，他们只是看到网络上美美的照片，其实照片都经过修剪的啦，那本人都长得不怎么样，那就是恐龙妹啊，有的好像还不是哦，有他别的照片来用啊，对，然后莫名其妙变汇款啊，然后对方只是哎一声啊，没钱吃饭啦，爸爸妈妈要看病啊，就跟你 MSN 一下。喂，连真实的面都没见到，连手都没有牵，就汇了50万、100万、200万过去，这真的是很惨哦。好，那可是他们好像在这方面，因为太寂寞，然后心态上比较封闭，好像也有一些比较不太合宜的举止出现。没有错，当然这个是我们要强调是少数的案例，但确实是有这样的一个情况发生。前一阵子就发生到就是非常有名的这个 Notebook 大厂广达呢。发生了所谓的一个被偷拍的一个事件，这算是3C界的一个丑闻啊。这是一个女业务员，她要到广达去谈订单，希望呢广达能够因此下单给她。结果呢，没有想到在谈订单的过程当中，她只是这样弯下腰，大家可以看到哦，她只是这样弯下来，然后裙子穿的稍微短一点点，因此就被广达的员工呢拍了裙底的风光。但是这是个人行为啦，对，这纯粹是个人行为。那这个照片呢，也因此被PO到网络。那当然了，这个员工后来也是被受到相关的一个处分哦。那我们只能讲，就是说，其实呢，业界啊，我认识的一些3C还有电子业界，他们流传一个笑话，就是，你其实不要长得，就说你其实学历不要很高，你只要长得够漂亮，你就可以去当电子的业务员，你年薪就可以高达100万以上。为什么？就像我们刚刚提到的这个手板一样哈。身材辣一点，衣服少一点，眼睛大一点，你的钱就多赚一点。其实呢，这就是我们刚刚讲，因为真的电子业、3C业界的人真的感情世界很苦闷，眼睛上面他们能够看到、能够吃到冰淇淋，其实对他们来说是另外一种福利。台湾现在除了薛明志的事件之外呢，还有一件更重大的案件——灵异事的事件。现在请君入瓮的案情正在发展当中。广告回来告诉你。